多好的雪啊！瑞雪兆丰年。哦，都是人气了，好玩，好玩，快来，好玩！好冷啊，我们回去吧，快走火灭了，没法烧饭了。来，咱们再点上。天太冷，打不出火星啊！咱们去接个火。真怪，从没见过这么大的雪。是啊，瞧，这雪花不像从天上飘下来的，好像是从哪儿刮过来的。是有点怪。瞧那边山坳，走，去山坳看看。勇士哥，千万不能停步，一停就会变成冰坨子。来，哎呀，我困了，我也想睡觉了。不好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会不会是那个叫冷血公主的妖怪在捣蛋？走，咱们去问问白胡子爷爷。勇士哥，看我的，在睡觉呢，睡着了，也睡着了。真怪，大白天怎么都睡着了呢？不好，一定是妖怪施了魔法！快去叫醒白胡子爷爷！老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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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醒醒，老爷爷！我这是怎么了？困得要命。老爷爷，老爷爷，村里的人全都睡着了，快想法子去救救他们吧！什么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听我爷爷说，就在村北那个山坳里啊，有一个可怕的风雪琵琶洞，在洞的深处有一个冰窟窿，窟窿口有一把万年冰冻琵琶堵着，谁要是打开口子，可怕的冷气就会跑出来，让全世界都变成冰天雪地呀！会不会是那12个妖魔里的冷血公主啊？对，就是她。那把冰冻琵琶会奏出一阵阵催眠曲，要是不把乡亲们及时喊醒，他们就会睡上3、5年，直到丧失一切记忆。听，那个声音又来了。不行，我们得马上把乡亲们叫醒。哎，我去对付那个妖精。大耳珠，你跟老爷爷去救乡亲们。好嘞。又是他。听你这2下子，也敢来闯我的冰窟？这是乡亲们特制的药酒，烈得很，喝了它能抵御一切风雪严寒。好，我去送。哼，妖精，你没法灭我心中的火！金火齐攻！救命啊！救救我！你是谁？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是被妖精抢来的。我从没见过他，会不会是妖精的诡计？不行，等我制服了冷血公主再说。我冻僵了，就要死了。见死不救，你还算什么勇士？好吧，我拉你出来。勇士哥，你怎么了？喝了它，能抵御一切风雪严寒。对。
你快出来！他们不是都已经死了吗？勇士哥，难道他们都是杀不死的？对，我们妖精是杀不死的。不，他们已经死了，永远不存在了。对，这些都是幻影，妖精，你骗不了我们。你还有什么怪招，都使出来吧。冰雪能带来最好的梦。好困啊！我想睡觉了。勇士哥，快把耳朵堵上！哎呀，用什么来帮他堵耳朵呢？对了，用血。哎，不行啊，我的毛，醒了。不怕催眠。哼！不把你冻成冰坨子，我绝不瞑目。我说过，我胸中装的是正义之火，扑不灭的。太狂妄了！快闪开！行光神功！好！打碎了琵琶，冰窟窿的口子再也堵不上了，让你们的世界永远是冰天雪地。勇士哥，我去把洞口堵住。大耳朵，大耳朵！听我说，大耳朵，那么多的朋友为了人类献出了生命，这次该我去了。让我去，让我去吧！绝不能再让人类遭难了。你快撒手，快撒手啊！勇士哥，保重啊！大耳朵，大耳朵！在这场正义战胜邪恶的斗争中，大耳猪也和别的动物一样献出了自己的生命。为了纪念它，人们把这一年命名为猪年。凡猪年出生的人都朴实刚毅，工作勤奋，愿意为所有的人献出爱心。